小人一心挂念王爷的安危，无心留意刺客。这女子不是冒充宫女，便是同名同姓。韦爵爷想想，若她真是公主身边的宫女，平素受到公主调教，定当知书达理、温柔和顺，岂能有行刺王爷之理啊？那这样，你带我去瞧瞧这名刺客，是真是假，我一看便知啊。不敢劳烦韦爵爷大驾，这女子绝对不是公主身边的宫女。王爷遇刺，伤势严重，倘若有什么三长两短，谁也脱不了干系。本人回京，皇上要是问起，这刺客到底是什么人呢？是受何人指使啊？如果我不亲自审问一下，难道你想让我对皇上胡言乱语吗？不敢，不敢。这欺君之罪，我担当不起，恐怕夏国相你也担当不起吧？不瞒韦爵爷说啊，王爷御下甚严，小人是他老人家的女婿，王爷对小人加倍严厉，以防下属说闲话。韦爵爷若要审问刺客，容小人进去禀报王爷，再回复韦爵爷。那你快点。哎。韦爵爷，怎么样？王爷尚未十分清醒，小人怕爵爷等得心焦，匆匆禀报之后，来不及等候王爷御事，就来伺候爵爷前去审问刺客。哦，好。爵爷请。啊。哎，站起来，钦差大人有话问你。转过来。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哎呀，爵爷，认得刺客？她果真是公主身边的宫女？她就是行刺平西王的刺客？是啊，这女子大胆至极，犯上作乱，到底是何人指使？还请爵爷你详加审问。她确实是公主身边的宫女，而且啊，还是公主十分喜欢的宫女啊！啊？说，你为什么要行刺平西王？到底是受何人指使？快招来，免得受皮肉之苦啊！平西王这个叛徒，谁不想杀了他？他把大明江山拱手送给了清廷，只要是个人都想杀了他，只可惜我没能杀了这奸贼。闭嘴啊！你这个小丫头，简直是无法无天，在宫里待这么久，怎么连一点规矩都不懂啊？胆敢做出这种抄家灭门的事！说，到底是受何人指使？是他，就是他！你胡说八道！你还想抵赖啊？明明是你指使我的。你说，只要杀了吴三桂，杀了他以后就没有人打他骂他，一路升官发财，做到平西王嘛。对，他就是这么说的。他还说，吴三桂经常打他骂他，他早就想杀了吴三桂，那只不过他没有这个胆子。哎呀，如此说来，这场刺杀是出自王府内讧啊！爵爷明鉴，反贼诬陷长官，世所常有，他的话不可当真啊！来，来，哎呀，你说的呢也有道理，不过这平西王平日里对夏国相很严，这些话可不是一个小丫头能够凭空捏造出来的。你积怨已久，怀恨在心，想杀了岳父，也不是不可能的。哎，不，绝无此事。这人无害虎意，虎有害人心。我可要去提醒王爷，
这外敌异域，家贼难防啊！小人敬爱岳父，如侍奉自身父母。爵爷，切莫与王爷说这样的话呀。唉，好吧，你也放心，我也不会害你。你要我不说，我绝不会乱说。我这个人呢，别的没有，就是讲义气。不过，夏国相，你乃是10大总兵之首，又是这平西王的女婿，这其余的9位总兵能力都不在你之下，这心中怨恨可想而知啊。还有，这王府里那么多家兵家将，这喝你的醋的恐怕不下100人吧。这件事情要是由别人传了出去，我想这平西王的耳根子恐怕清净不了吧。哦，对了，有一位杨总兵忽然消失不见了，这件事情你知道吗？哎呀，万望爵爷为小人着想，小人将感激不尽，来世做牛做马，报答爵爷。哎，严重了。确实，这件事情有些难办。不过呢，我愿意交你这个朋友。这样吧，这小丫头的口供呢，我绝不会说给王爷听，责任呢由我来扛。你呢，把这个小丫头让我带走，就说公主要亲自审问。哎，你放心，我带回去之后，我就把她给杀了，对外放出消息，就说她打死不认，然后扛不住了，无怀哉了。那这件事情不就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了吗？嘿嘿，是不是？爵爷这么安排啊，也可行，是不是？不过，还请爵爷写个手谕，说您将犯人提了去，好让小人呢给王爷有个交代。老子不会写什么手谕脚谕的。爵爷饶命啊！哎，饶什么命啊？这把火枪是你们平西王送给我的礼物，你呢交还给他，就说我奉了公主之命，把犯人给带走了啊！哦，这把火枪就是最好的证物。哦，来人，打开牢房。这。走，快！我的好妹妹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一见面就胡说八道的？我怎么胡说八道的？哦，这么久了，你还是不肯做我的老婆呀？那算了，我还是叫你好妹妹吧。来，坐。洪教主和夫人收到你的42章经，都特别开心。所以就把你赐到云南来做我老婆？才不是呢！只是他们想找个人来给你送药。我挺久没有见你的，就自告奋勇来了。其实你到云南那天我就已经来了，我本来想找你的，只不过那天在街上碰到了我哥还有柳师傅他们。他们都跑到昆明来了？是为了要刺杀吴三桂吗？不是的，是要杀公主。谁？公主？为什么？这公主又没有得罪你们穆王府。我哥说了，如果我们把建宁公主杀了，那么到时候皇帝就会责怪吴三桂保护不周，这样的话就会下旨责罚，然后吴三桂就会造反了。哇，好毒的计策！令人想不到的是，吴老爷子他没反对。吴师叔最近病了，没有来。那后来怎么样了？就前天晚上，我们柳师叔让刘师哥去打探消息，结果刘师哥还没回来，我们的屋子就被人包围了。吴三桂手底下30多名高手呢，我们寡不敌众，就都被抓了。哎，那你被抓住了，还怎么去行刺吴三桂啊？我根本就没有行刺他呀，我一直被关在一个小黑屋子里面。后来就被人提到地牢，然后你就来了呀。
我想着你肯定是来救我的，就顺着你的话说下去了。哦，聪明聪明啊！好妹妹，你在这里等一下，我呢去找人商量一下，看如何救出你哥哥他们。哎呀，不过等我把你哥哥救出来以后，我一定要向他提亲，让他把你许配给我。哎呀，你还那么坏！那我先走了。一定是那个贪生怕死的刘益州，供出了穆王府弟兄们的落脚处。应该是如此。哎呀，不过韦乡主，你现在是皇上宠爱的钦差大臣，这吴三桂老贼，咱们也不能怀疑你跟穆王府有什么勾结呀。那怎么会把小郡主带给韦乡主看呢？我猜是误打误撞，行刺打奸贼的多半是公主身边的宫女王可儿，能传出这话来，不可能无中生有。是，王可儿的确是失踪了。吴三桂料定你必然前去要人，他碍着公主和韦爵爷的面子，他不能不放人呢，可又不甘心放了王可儿，于是就拿小郡主前来顶账。您一看不是王可儿，当时也就无济于事了。对呀，就算不是小郡主，他们也会随便交给我一个女犯人。我说她是公主的人，那就拿去；我说她不是公主的人，那就最好了。切！刚好韦乡主认识小郡主，那这就大大的不妙了，让那个大奸贼抓住了一个把柄，说我和穆王府的乱长有勾结。哎，不怕，你是皇上的宠臣，谁能说得过你呀？你就说是奉了皇上之命去结交穆王府的人。这倒也是啊。我韦小宝狗衔帘子全凭一张嘴。师傅，进来。师傅，阿珂他……吴三桂把他放出来了。啊？他知道了吗？吴三桂他知道什么啊？大奸贼伤势如何？他伤势很重，弟子今天去看他，他卧病不起，只怕未必能活呀。须得让他知道。哎，哎呀！哎呀，久等了，爵爷，让您久等了。马总兵，王爷伤势如何呀？这王爷的伤势啊，没什么变化，现在已经安睡了。大夫说不便惊动，尚请韦爵爷见谅啊。哎，今日夏国相不在府中吗？为了防止人心浮动，夏国相正带兵巡视呢。这小王爷的伤势如何呀？小王爷的身体正在慢慢康复。哎呀，多谢韦爵爷关心呐！小人一定禀报王爷和小王爷，等他们身体康复之后，立刻登门拜访。
啊，不用不用，那让他们好好养伤就是。好，请吧。啊，好，请。哦，韦乡主这么说，大奸贼已经起了疑心，他对你怀有敌意，这时候去救穆王府的人，定难成功。是啊，再说了，这穆王府的人吧，明知道韦乡主是护送公主来和亲的，他们居然还去行刺，明摆着不给韦乡主面子嘛。哎呀，这么说，咱们就是没救住他们，也用不着太自责吧？他们知道韦乡主身在曹营心在汉，也不是真心为那个小皇帝办事，所以没想那么多。我们也不能怪他们。我们天地会跟穆王府打赌争胜，但是大家是同仇敌忾，而且刘大侠是个响当当的英雄，我们不能袖手旁观，不救他们。道长说的有道理啊！啊，韦爵爷，进来吧。韦爵爷，门口有个道姑，让我亲手把这封信交给你。下去。这。念给我听。阿珂有难，什么？阿珂有难？接着念。请韦爵爷随同送信之人移驾前往，共商相救之策。然后呢？无头无尾，也没有署名。哎呀，请随我来。啊，请。施主，请稍等。哎，听说这个大奸贼有个老婆，外号叫四面观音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有观音菩萨这么好看？嘿嘿。施主，请喝茶。啊，哎，这是江南的龙井茶叶，从江南运到了云南，这价钱可贵了去了。诶，这檀香的味道怎么跟太后房里的一模一样？哇，该不会是老贱人在这里出家了吧？出家人寂静，参见韦大人。韦大人请坐。多谢。你也坐。韦大人年少才高，从前甘罗12岁做丞相，韦大人却也不输于他。啊，不敢当，什么西施、杨贵妃，一定都不及你啊。西施、杨贵妃都是苦命之人，寂静只恨天生这副容貌，害苦了天下苍生。从此在这常伴青灯古佛，
苦苦忏悔。就算敲穿了木鱼，念烂了经诀，却也赎不了从前罪孽之万一。别哭，别哭，便是有天大的事交在我手里，我非给他办个妥当不可。你说说看，你为什么要难过？韦大人义薄云天，见信就立刻赶来，几近感激不尽。哎呀，真是糊涂透顶，是为了阿珂。你是阿珂的娘吧？没错，我本不想说，却被你猜到了。嗨，你跟阿珂师姐简直长得是一模一样啊！师姐啊，你和阿珂身份悬殊，怎会有此机缘？哦，我和师姐是这么认识的。哦，对了，那一次啊，我和师姐被一群香奴逼着拜堂成亲，但是呢，我这个人个性死板，思想守旧，认为既然已经拜了堂，那便是夫妻了。哦，还有，师姐随身佩戴的玉佩还在我身上放着呢。无奈师姐她死不承认，令我好生难过。妻子岂因官大计，英雄无奈事多情。自古红颜祸水，韦大人前程远大。哎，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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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红颜祸水这句话，我也曾听说书的先生说过。什么妲己，什么杨贵妃，说这些美女啊祸国殃民。其实呢，这天下要是没有那些糟男人、糟皇帝，这美女再美也俘虏不了人心。还有，大家都说这吴三桂是因为陈圆圆才会投降大清的。哼，依我看呐，这个吴三桂要是真的忠于明朝，便是有他10个8个的陈圆圆，你爷爷的吴三桂也不会投降于大清。多谢韦大人明鉴，为贱妾分辨千古不白之冤。你是，嗨，我怎么能想不到呢？你若不是陈圆圆，这天底下哪会有第2个像你这样的美人？不过你也不能怪我糊涂，你不是平西王妃吗？你怎么会在这里带发修行？哦，还有，阿珂又怎么会是你的女儿啊？这话要从头说起了。我本出于风尘，原在苏州的青楼。哎呀，妙极妙极！那我们可是同道中人啊！我也是出于风尘，我娘便是扬州丽春院的青楼女子。不过她的相貌跟你比起来，那简直是一个天一个地，根本没法比啊！英雄不怕出身低，韦大人光明磊落，毫不讳言，正是英雄本色。嗨，我一点都不英雄。这件事情我只跟你一个人说，其他人我都不敢讲，我怕别人说我是在青楼长大的，那我可受不了。还有阿珂，我就更不敢让他知道了，他本来就瞧不起我，要是让他知道这件事情，我怕他以后永远都不会理我了。阿珂的娘也不是什么名门淑女，只是她自己不知道罢了。那他怎么会不知道呢？崇祯天子宠爱田贵妃，皇后和田贵妃斗得很厉害。皇后的父亲嘉定伯将我从青楼买了出来，送入宫中，盼望分田贵妃的宠。哇，那个田贵妃可是糟糕极了。李自成进了京城，把我夺了去。吴三桂本已投降于他，可是，一听说他抢了我，就引清兵入关，来打李自成。这就是冲冠一怒为红颜了。
他们说战场上满地都是鲜血，几十里路之间，到处都是死尸。这几十万人都是为我而死，我身上当真负了这么大的罪业吗？我在3圣庵出家，忏悔一生罪孽。本打算就这样了此残生，谁知道阿珂是你女儿，那就是平西王的郡主了。可是她要去行刺了平西王，糟了！阿珂在2岁的时候，半夜里突然不见了。王爷搜遍了全城，全无踪影。这王府里有那么多的高手和家将，居然有人能够神不知鬼不觉地将小孩偷走，哇，那个人的本事可真够大的。我猜想，此人定是王爷的仇人。事后，既无人威胁，也无人敲诈勒索。这10几年了，我知道阿珂已经死了。如今阿珂将自己的父亲刺成重伤，那吴三桂要怎么处置阿珂？王爷没有受伤。没有受伤？假的？哎呀，装的可真够像的。王府那天传来讯息，说王爷遇刺，身负重伤。我忙去王府探望。王爷，王爷平安无事，那我就放心了。你这么关心我，这让我很窝心呐。为何会传出王爷遇刺、身负重伤的消息？刺杀是真，受伤是假。我假装受伤极重，是想让对手轻举妄动，便可一网打尽。刺客是什么人？你是我娘。对呀，我是你娘。快叫爹爹！他不是我爹，他是大奸贼，是他杀了我爹，我要替我爹报仇。那你爹是谁？我不知道，我师父说了，等我见到娘之后，娘自然会告诉我的。你师父是谁？你师父命你来刺杀我，说在这里可以见到你娘。啊！我终于想通了，想通了！啊，师父是恨透了吴三桂，但是杀了他呢，不足以泄愤，于是就把他女儿偷走，教他武功，再让他将来杀死自己的父亲。师父他一直都不喜欢阿珂，教他的武功也是各门各派，乱七八糟的，就连少林寺的城关大师都看不出他是什么门派。阿珂的师父深谋远虑，恨极了王爷，所以就安排了这个计策。倘若阿珂杀死了王爷，那就报了大仇；倘若行刺不成，王爷终会知道，来行刺他的是他的亲生女儿，心里的难过可想而知。哎，现在不是什么事都没有吗？阿珂也没有伤到王爷，
反而是一家团圆。他2岁就被人偷走了，他哪知道自己的身份呢？到时候你跟他说明这其中的原委，席开一桌，云南汽锅鸡过桥米线一吃，那不就皆大欢喜了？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，王爷，这孩子2岁就被人偷走了，他什么都不知道。哼！你既不认我，便不是我的女儿。别说是假的，就算是真的，像你这样犯上作乱、无法无天，一样不可以留在这个世上。王爷，那你说吴三桂这个时候摸鼻子是什么意思啊？韦大人有所不知，这是王爷的习性，他一摸鼻子，便要杀人。啊，那可怎么办？那他杀阿珂没有啊？还没。哦，他要查阿珂的师傅是谁，还有他的爹是谁。那咱们得赶紧想个法子把阿珂救出来才行。要是王爷再多摸几下鼻子，那就糟糕透顶了。我请韦大人前来，就是为了这件事情。韦大人是皇上的钦差大臣，就说公主要人，王爷碍着公主的面子。这招我不但想到，而且我还用过了。可是那个王八，可是他棋高一招啊，他给我另外一个女的，我就没辙了。他料到我的棋，我猜不到他的招，我玩不过他呀。我这就带领兵马冲进平西王府，杀他个落花流水。要是救不出阿珂，老子就不姓韦，我叫吴小宝。大人对阿珂的一番心意，既尽谢过了。哎，不要叫我什么大人，你要是能把我当成自己人，就叫我小宝好了。按道理我应该叫你一声岳母的，可是想想那个岳父，实在是有点儿。小宝，你以后就叫我伯母吧。好啊好啊，伯母。我能有你这样的侄儿，是我这辈子修来的福气。小宝啊，你对阿珂的心意，我很感动。但是昆明城里兵马众多，不能跟王爷硬来。万一他一刀杀了阿珂，你我2人都会心痛。是啊是啊，那。我的好伯母，你有没有什么好办法可以救出阿珂的？我唯有劝阿珂认王爷做爹爹。啊！就算他再狠心，也不会亲手杀了自己的女儿。认贼作父，岂有此理！你来了。我来了。这个老和尚是谁啊？难不成是伯母以前的恩客？你都听见了？听见了。谢天谢地，孩儿还没有死。咱们说什么也要救他出去，你别着急。你真能救他吗？我会尽力而为的。总之，只要他不认吴三桂那个狗贼做父亲，对不起，我为了救孩子没有考虑你的感受，对不起。我明白，我不会怪你。我会想办法救他出去，只要他不认贼作父。啊！到了，吴三桂他来了。老朋友光临昆明，小王的面子大得很呐。
圆圆，你出来！我不出来。小宝，这件事情和你无关，你快出去吧。老子偏不出去！吴三桂，你爷爷的有种，撂一块杀了吧！你们2人都出去吧。早在20多年前，我跟着狗贼吴三桂的恩恩怨怨，就应该有个了断。不，我要跟你一起死。不，你怎么那么糊涂？快出来！伯母她讲义气，我韦小宝又岂能是贪生怕死之人？哼！伯母，我跟你共进退。韦小宝，你和逆贼图谋不轨，本王先杀了你，再奏明皇上，那也是有功无过。谁是逆贼？你就会冤枉好人的？哼哼，你这小鬼，你还不知道这老和尚是谁吧？进了鬼门关了，还不知道为谁送的命。老夫我行不更名，坐不改姓。奉天王李自成便是。啊，你就是闯王李自成？不错，小兄弟，你出去吧。大丈夫一人做事一人当。李某，我出生入死，身经百战，已年过7旬，又怎能连累你这个小兄弟一起送命？王爷！进去！啊，师傅，师傅，你没事吧？啊？你就是李自成？不错，老夫正是。听说你在九宫山被人打死了，原来你活到了今日。嗯。阿珂，是你和陈圆圆生的女儿？是。哼，我早该知道。只有你这种逆贼才会生出这样的恶女。你们2个逆贼，半斤8两，也不知道是谁比谁更奸恶。你这个贱妮，到底是何许人也？竟敢在这儿口出狂言，胡说八道！哎呀，你胆敢冲撞我师傅！哼，你活得不耐烦了吧你？你给我听清楚了，我师傅他老人家的话从来不会有错的。今日倒也真巧，在这小小的三圣庵里，聚集了一个古往今来的第1大反贼，一个古往今来的第1大奸贼，还有一个古往今来的第1大美人，一个古往今来的第1大高手啊！武功第1，如何敢当？你倒是古往今来的第1小滑头。你这尼姑，到底想怎样？我想怎样？我当然是要亲手杀你。这位师太，你是我女儿阿珂的师傅吗？你女儿是我抱走的，我教她武功可没存好心。我要她亲手杀了这个大奸贼。师太，你跟王爷素不相识，到底有什么深仇大恨？小宝啊，你告诉他们我是谁，好让大奸贼、大反贼死得明明白白。那我师父他老人家，便是大明崇祯皇帝的亲生女儿长平公主。
好，太好了！当年我逼死了你爹爹，今天我死在你手里，要比死在这个大奸贼手里强上100倍。公主，你动手吧。老夫没死在奸臣手里，没死在清兵手里，而在大明公主的手上丧生。我李自成死得其所。曾想象你才似风流，我是那天香红袖。曾想象你盖世英勇，我为你击鼓温柔，渴望与你琴棋诗酒，渴望共你月满西楼，渴望陪你功成名就，渴望有你无愁无忧。你不是我从小想嫁的大英雄，既不潇洒也不优秀，偏偏被你的坏，你的好引诱，死心塌地为你哭跟你走。你不是我从小想嫁的大英雄，既非王子也非高手，恰恰被你的假，你的真迷惑，今生今世常相守所求。你不是我从小想嫁的大英雄，既不潇洒也不优秀，偏偏被你的坏，你的好引诱，死心塌地为你哭跟你走。你不是我从小想嫁的大英雄，既非王子也非高手，恰恰被你的假，你的真迷惑，今生今世常相守所求。